早上好，小安哥。今天下雨下得好大哟，打雷的声都不断，听到了吗？好大的打雷声，我以为妹妹会怕的，她居然不怕。有的时候有的雷很突然来一道，把我吓到了，她都没吓到。你好勇敢呐、啊！今天早上我起来，我本来想说出客厅吃早餐的，然后跟我爸聊一下天，就进来房间比较晚一点，结果他已经醒了，我以为他醒来会哭呢，结果都没有哭。听到在夸你吗？在那里笑。吓死人哦，外面下雨，发洪水哦。昨天我爸他们去抗洪了，就是去那些被洪水浸了的那些村庄里面发物资，真的好恐怖啊。今天吃辅食好多话讲哎，嘿嘿，啊呀呀呀呀，还要不要啦？还剩一口两口啦。吃完最后两口吧，小安锅，安锅安锅，他都不怎么想吃了，因为他吃米粉之前没多久，才刚喝过奶。所以今天感觉好像不怎么想吃，应该要没什么都没吃就给他吃米粉，这样的话他可能就吃的比较多。不要了是吧？啊，不要了不要了，好，两口不要就不要了。暗谷。我去洗一下他用过的碗，看一下他怎么样的表情，看一下没人在他是怎么样的。现在有人在都这样了，马上回来，不要走开。回来了，嗨，小安哥，乖不乖呀？你乖不乖呀？再弄一下就出去了。他现在困了，给大家表演个绝活吧，小妹妹。小安果，给大家表演个绝活。
他自己推的，自己还挺想玩。睡觉啦，不要玩啦。我饿了。自己想打打娃娃。急眼了。傻瓜妹妹，明明没有看到蚊子咬它，不知道为什么一转眼又有一个，有感觉有蚊子咬到了。我想拍你吃脚脚，没有拍到哎。哪个小安姑在吃脚脚呀？想睡觉觉吗？还没有洗澡澡哎。谢谢。外婆。看到外婆又在笑。大晚上的不睡觉，在这里练功啊！从7点多睡到9点多，然后都不用睡觉了，我跟妹妹一起睡的。现在已经11点多，快12点啦！快点放你的电，放完电就睡觉觉啦。嗯，好开心呐、啊！哎呀呀，小安哥，好啦好啦，我们要准备休息了哟，大家晚安，拜拜。